好，我们要去吃早饭了。走了很久，走到这家店，看起来很不错。旁边是一样的吗？什么摩托？看起来好吃。哇，这样都很好吃，怎么办？选不过来啊？怎么办？对啊，看起来都很好吃。这个看起来很好吃。对，千层的。哪个好吃？真的呀，好好吃。A pošto su ove kife. 哇，这个甜的看起来很好吃。这个怎么打喷嚏了？你们，走吧，我们一起去坐公交车。咪宝，他是不是闻到我的饼香香？你有没有闻到我的饼香香？嘿嘿，你没有。你没有。朋友们，这个饼太夸张了。然后2个。来一个。我们现在坐在老年锻炼公园里面吃吧。这也不是老年锻炼公园，应该就是一个锻炼的公园。好的，吃饼。这个楼怎么回事啊？破的破，烂的烂。牛逼啊！大家都在拍它。走。好。Supermarket rent a car。你看，我们俩都不会开 car， 本来就可以租一个车。会开啊，开是会开。哦，你这个会开跟不会开没有区别，不要讲了。你这样讲的话，我也会开啊。你也会开啊？对啊，我有驾照啊。那这不就好？我们俩有驾照的人都开不了。对啊，尴尬。Beautiful girl. Bellissimo Bellissimo 走，我们现在要走向那个地方了。看冬天的大海，救命呀！救命啊！怎么会这样？你看他们在野餐哎。想去碰一下那个海水。那有只狗狗。呢？哇，好好听啊，这个声音。哇，这个海平面太帅了呀！你看他在探测金属。哦，他找到了。他找到什么东西？狂叫。哦，看不见，不知道是什么。
哇哦！咦，小帽子。嗯，嘿，嘿嘿嘿。Prepararía. Y posa y todo, ¿eh? A ver, a ver. A ver. ¡Ay! My baby, the baby. 就一下就走了你啊？是吧？去哪里？走了走了。去找那个小 baby 了。找小 baby 了，你新欢了。回来了，哎呀，新婚果然是回来了。小 baby。这么直线朝我走来，你这样子不太行吧？啊，你很厉害嘿。嗯。对。真乖真乖。哇！哎，怎么瘫下了？你也太好笑了，这个帽子，这个帽子太好笑了。摸摸它，摸摸它，摸摸它。他在想，正现在有2个人伺候，可怎么办？一时之间无法取舍。呀，这个毛哇！油光水滑，你是不是油光水滑？嗯？怎么就你一个小伙伴呢？其他人呢？就是啊，哟，你看你这个小肥腿，小肥腿，你看你这小肥腿，小肥腿，你的小肥腿，看你这小尾巴，你在这里是不是很开心啊？我这里晒太阳是很爽，我觉得我坐在这里晒晒也挺爽的，舒服啊，舒服，你这美滋滋日子。太好笑。你看，老爷爷他们在这里野餐，这2只小猫子。草莓的。所以人为什么要经常出来旅游呢？就是你看看这些美景，你就会觉得生活没有这么苦，人生没有这么难，就是人间还是值得的，对。而且自然景观其实你不需要花钱，买一个公车票，一个人2.5欧，20块钱人民币不到吧。你就可以来看这些美景，像刚才那个老爷爷跟老奶奶坐在那个海边，自己带了一个野餐垫，坐在那儿野餐。那个老奶奶边上还有比基尼，不知道她待会会不会下水，或者她已经下过水了。你就可以
在大自然中享受美景，晒晒太阳，很舒服。这是另外一边。一直往我们这边来啊！好，360度环绕。嘿，这是我今天喝的第一杯咖啡。现在几点？让我看一下。去啊，1点25分。你好。嗨，嗨，喵。哇！好美呀！哇哦，这个石头好神奇。
看它是这样的。哇，哇！哇 ，so cool！ 看这个，哎呦，看这个石头，好厉害！好帅哦！嗨，咦，Hello。 И не знаю даже, как достать. Мой играется шариком теннисом. Маленьким. Понятный? Я шишку давала. 这个沙滩好舒服，哇，有人下水了。两只大猫猫。看这片海。好，我们现在又在走盘山公路。啊，这里有美。我们要去吃这家店了。现在开着吗？你要从啊，是这吗？哦，不是，这应该没位置吧？对啊，我的了。不好意思啊，这能进去吗？看不进去。哎，我吓我一跳呀！Thank you， 看一下，快快快，是什么？哇塞 Hi。 ！Hello. Which is your recommend? For two people, Yes. Yeah. maybe ribeye large or Large. extra large. Do you hungry? Not so much. Yeah. And this You one have is include French fries, salad, and sauce. 哦，可以可以，我觉得这可以。OK， this one。 Okay, this one. Okay. Okay. You have table here. How do we cook your steak? To prepare. Medium, medium well, rare. Medium, more than medium. Medium well. Medium well, yeah? Okay. One Coca-Cola and one wine. One cup, not one bottle. White wine. Yes. Thank you. 哇哦，快看这个肉肉。
刚刚一直在拍。不要。啊，这个店太帅啦！然后他现在在烤。哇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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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一看这个东西，好厉害！厉害啊！嘿，喵！哦，我是想给大家看这个。哇，看起来很好吃的样子。哇，好想吃这个。啊，应该是这个。找到了阿诺拉，但是明天某种物质也可以看一下。但这从哪进啊？这吗？这是大门吗？看一下。啊，是的 ，Cinema Square。这个地方也很舒服。小脚。好了。哦，你来啦。欧洲小镇，很舒服哎，晚上。嗯？哦，看这个门上面是444，托斯卡纳。哇，这条路也很漂亮。这个呢？嗨，喵！好不好吃啊？小胖猫，嗨，嗨，Oh, you guys are cool. And you? Are you sleepy? Sleepy? There you go. It's you. You're making lots of friends. You want to see this? 这个哦。嗨。哎 ，Where are you？ 怎么没拍到你？真恶心。看这个人啊 ，Fascif，就是恶心 ，disgusting，disgusting，you know。这个是 pumpkin spice latte， 而且它这个名字结合了英语跟 latte 是意大利语吗？我感觉那个法语也是讲 latte， 这个就是拉丁文吧。Free and go up to some of the other islands, but she loved it so much that she stayed. Take a lot of picture with cat. I'm so happy about that. Please be normal, be normal, okay? Okay. No. Little Bay 是什么东西啊？哪有 little bay？你看就是 Little 港湾 Bay，小港湾那种。哦 ，Bay 是港湾的意思啊？还真不知道。哎呀，黑山我喜欢，因为没有人，真好，我就喜欢没有人的地方。小众。当然不是小众吧，安静，安静。挺小众的，都没人来。可是其实挺多游客的呀，你看，
中国人很多，我们吃烤肉也碰到中国人，这也不算多了吧？就比我想的多嘛。我以为就是根本没有亚洲人的那种。没有，这边这个英国联团很多人来的。哦，这样的、啊。只不过我们其他人就是不来。英国他没有欧，他要是没有欧那个签证办条的话，他们哪里去不了？人家英国啊，所以他们只能去免签或者在邻国待。哦，英国是来这边是免签的是吧？对。哦，英美都是免签的。有日本签证也是可以免签的呀。我看他是写的英日美，英日美澳好像，加拿大也是的。哇，这种小路真开心，早晨。意大利人很 OK。听不懂。这个不是意大利语的，就肯定有些词是一样的，跟那个西语一样。波尔开。Gift shop， 是 gift shop 呀，太 gift shop 了，就是一看就是宰人的店。什么呢？算了，这个不是很明显就是宰人店吗 ？Reception 这是什么啊 ？Hostel reception Old Town 什么的接待处啊 ？Hotel 啊，它不是 hostel 吗 ？Hostel 是对的 hotel 啊的意思吧？这样子吗？我要问你的西裤了哦。啊？什么意思？他们周日是不是都会早点收摊？他们真的只有吃饭那边开得晚。I love you, baby. 这门牌好好看，266。哎，它的 Koto Ink， 哦 ，tattoo， 怪不得。我说这个怎么墨水，这什么意思？哇，我其实可以来 tattoo 一下。哦，不行，我大姨妈不能 tattoo。突然想起来，那个小兵，他在这个人在拍的时候，他哇哦，好多，哇哦。哇，这个地方好漂亮哎，往上走，这个路好帅啊！守护哎，你们两个。哎，真的哎，门神，好好笑啊！你们好好笑啊！哎呀，太远了，我拍不到。太黑了，你们俩。嗯，而且我这个马上要没电了。这个上面也很酷哎，好想上去哦。我们待会走回来的时候可以上去逛一下。I love you, baby. 哦，它里面有姜丝。哦，我不喜欢吃姜我喜欢的。之前那个。所以就 spicy。对，之前那个星巴克它那个圣诞的时候出了一个限定的，哦，超喜欢。我后来去买，他就说没有了。对啊，这里有洞。里面啥也看不见。hole 里面是水。Water in the hole。这里有一整个。Water in the hole, water in the chain。
嘟嘟嘟嘟嘟嘟。好黑哦，啥都看不到，真开心。看，碰到了这棵圣诞树。虽然不知道走到了哪里去。虽然什么？我说虽然不知道走到了哪里。饿了。这个酒吧好搞笑。玩来了。Yakalandı. 怎么？哎，这是跟我们说吗？应该不是吧？刚刚在我们在门口等了半天，他也在那里看我们半天。啊，这样吗？只觉得他的酒太搞笑了，名字。你看这个衣服。哦，是对的，就是这个。真的是威尼斯。呀，这个好好看。这里吗？这里感觉也没有来过呀。看礼品店。哎，他开着耶。